Hello， 大家好，今天拿去分享的是 FG 技术短发的第一款。好，我们来看一下分区。分区呢是从它的 ETP 分到它的耳上点，分出前后分区。那首先呢，我们第一步还是要去定它的长度。今天呢，我们要剪这一款长度呢，会定在1:1.2，抱抱头的长度。通过之前的一些视频呢，相信大家已经明白了什么是这个1:1.2， 1为什么，1.2为什么。好，我呢直接就去衡量。好，1:1.2的长度大概在这个位置。1呢就是我们的宽度，1.2呢是头发的长度。好，这里呢直接同样的定长度呢，我们不需要太注意它的一些细节，直接定水平就可以了。好，拉到后方，这样大家看得更清楚。所有头发向后带，切水平。这一侧相同方法。切完水平之后，把头扶正，后部的转角处带到它的侧方，自然垂落的位置，把多余的角去掉。向后梳呢，修剪的时候会保留两侧的理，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去掉。用这种方法呢，会更加的方便好剪一点。当我们直接原位去提升去修剪的时候，很容易去修剪完之后两侧短掉或者不对称，这样呢帮助我们更好控制。修完以后，再延伸后区头发，剪它侧区切平就可以了。水平修剪。好，整体呢就是侧面切水平效果。那么侧面呢，待会儿我们还要去剪结构，还会把它剪短。所以说这个长度呢，只是作为我们定重心落点的长度。好，这一侧相同的方法，所有头发梳至自然垂落，延伸后区切平。好了，那么我们第一步呢，长度已经定好了，我们检查一下两侧的对称度。好了，没有问题以后呢，我们接下来开始进行它的结构裁剪。好，下面我们开始结构裁剪。首先我们看一下结构裁剪的分区。结构裁剪分区呢，我们会分一个前后分区，从 ETP 的位置分到它的一个耳上点。然后呢，我们从前区开始操作。那么通常我们在生活当中剪头发呢，可能从后区开始操作比较多啊。那从后区操作呢，通常都会修剪出来后短前长的效果。那么我们今天想要剪的技术呢是 FG， 是呈现一个后倾的飞机效果。所以说呢，我们会从它的侧部开始操作。首先呢，我们定它的长度。好，这个长度呢，就是它的重心落点，我们会定在2:2靠下。那么首先我们找到2:2的位置呢，在这个位置啊，也就大概是在它的一个鼻尖的位置。然后靠下呢1到2指位，也就大概在嘴角的位置。那我们去修剪的时候，如像这种短一点的头发呢，再加上头发比较蓬，我们一定要再稍微放长一点点，所以我们会剪到这个位置。OK， 好，定好这边长度之后，我们拿这边头发的长度呢去衡量一下，把它另外一侧的长度呢也给它修剪出来。那我们在修剪这一侧长度的时候呢，一定要宁长勿短，你可以先放长一点，然后梳理一下，观察一下它的长度对比。好，确确实实是长一点点，所以说我们修掉它，好就可以了。当我们控制好两侧长度之后，我们再继续修剪。那么首先我们看到的两侧的一个修剪的第一个发片呢，分的都是一个偏向于斜后的分线是因为我们要剪一个前短后长的效果，所以说我们会分斜后分线，去修剪的时候会微微向前偏移一些。角度呢，我们会控制在从第一片开始1指位2指位3指位4指位，最高不高于水平的角度逐渐提升。来，开始我们的第一片。第一片呢，我们1指位的角度。然后以这个发片为导线，每一片要分薄一些。
横向水平修剪的发片，如果说发片分太厚了，会产生就是这个头发呢全部重叠在一个位置修剪，然后会产生有硬线。可是我们在去修剪的时候呢，分线一定要薄一些，而且要均匀，不要分的一片厚一片薄，会影响头发的一个重量的质感。角度逐渐提升，不要完全固定在一个角度。好，这一侧呢给到大家一个镜头，微微向前偏移一些。那注意了，侧面头发微向前偏移会形成什么？前短后长。但是呢，到达转角这个位置以前的刘海区域，我们是继续带到这个位置延伸修剪。所以说呢，刘海部分头发，也就是前面的头发，它也会继续延伸放长，那就会形成一个转角处是最短的，然后向后慢慢放长，向前慢慢放长的一个过程，就会形成这样的一个效果。好，我们已经剪到这个发片呢，顶骨骨梁区以上的头发呢，那这一片呢也接近于水平角度了。那我们最高角度呢，就是提升到水平，不再往上提升了，控制在这个位置以内。当我们的角度最高控制在水平的时候，那顶部的头发全部固定到一个位置剪，层次就会很低。那最终我们通过去角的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好了，我们去检查一下。呈现呢是有一定的重量感，但是它没有明显的痕迹，因为我们的角度是逐渐提升呈现出来的。好，我们现在修剪另外一侧，相同的方法。第一片一指位。好，这个时候要注意了，修剪的第一个发片呢，我们要去检查一下，看它的斜度是否相同，长度是否相同。好，还可以，这边微微会斜度多一些，我们把它修掉就可以了。好，这样呢就形成了两边对称的效果，继续往上修剪。注意发片的厚薄呢，我们一定要分的均匀一些，要薄一些。第二片发片呢，继续角度逐渐提升。可以看得到，我呢去修剪的时候是微微的发片有点向前带，会呈现一个后倾的效果。剪到这一片呢，接近于水平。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另外一侧剪过的头发提拉过来一缕头发呢，作为引导，这样呢方便我们两侧修剪对称以及连接。好，进行一个检查，没有问题，继续往上修剪。接近于水平的位置。好，最后一个发片，完全水平的位置。好，再次的去观察一下它的对称度 ，OK， 没有什么问题，形成一个刘海部分就是后短前长，然后侧部分是前短后长这样的一个整体效果。那当我们把头发呢全部梳到上方的时候呢，上面会有一个大角啊，是对称的一个角就可以了。那么我们现在呢开始准备剪它的后区，在剪后区之前呢，先做第一个动作，就是分出来我们耳上点的头发，去衡量一下它的长度，然后另外一侧也衡量一下长度，一定要确保我们这两边的长度是刚好一样，然后我们再去修剪它的后区，这样呢更容易去修剪对称。好，我们从这边开始。后区头发我们要延伸前区的为引导，所以说我们要去分出来前区的第一个发片作为导线。好，分出来一个长度就可以了，微微的侧头，从这个位置延伸发际线，分出一个斜后的发片。好，分发以后呢，我们找到它的后颈边角的头发，也就是这一缕头发。找到这一缕头发，我们要以它
和我们前区耳上点头发2点一线进行连接。好，我们第一片拿到这个位置。首先，我们的切口已经确定了2点一线连接，以耳上点和后颈边角头发连接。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前后左右轴了，左轴还是原位向转角方向带，向前带，角度呢从贴紧皮肤1指位逐渐提升。好，这样操作，保留后颈边角头发，不要动到。OK， 这个长度转角处没有动到2点一线连接住。好，再把其他的头发角度逐渐提升进行修剪，从1指位变成2指位，指位只是一种参照，我们注意均匀就可以了。除了指位角度的提升之外，我们左右轴是没有变化的，全部固定在我们第一个发片所拉的这个方向，相当于我们把所有整个后区都固定在这个转角位置去修剪，只是角度从低慢慢在变高。那这种操作呢就会特别简单，固定操作呢相对来说逻辑性会简单一些。那么它会呈现的效果呢就是前短后长，会更容易产生让它后脖颈收紧的效果。好，后部呢建议大家的层次角度呢不高于45度，就是从第1指位、2指位、3指位，然后呢就停了，45度，保留在这个位置。如果喜欢后部层次柔和一点的，也可以再高一些。那最高呢，建议大家不要高于水平地面。如果说修剪最高水平地面了，然后结果呢角度觉得低了，我们最终还吹干之后还可以进行磨角或者湿发进行磨角去改变。如果说低了之后呢就没有办法了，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去灵活运用，控制好。好，这是我们一侧修剪完的一个效果，会呈现一个前短后长后轻的一个重量啊。好，下面呢我们去修剪它的另外一侧。同样的分出来我们的第一个发片，我们已经衡量过它的长度了，所以说直接修剪就可以了。找到它后颈边缘的头发，然后1指位啊向前偏移。2点一线连接修剪，注意这个角不要动到。好，第二个发片，角度从1指位、2指位逐渐提升，均匀即可。每个人指头粗细不同，提升的高度不同，只是一种计算单位啊。固定，全部固定，拉到转角的这个方向去修剪，不要随头型。继续固定过来，角度呢从1指位到2指位到3指位，这个时候呢就到大概45度左右了，然后我们就固定在45度的角度去修剪整个后部。好，当我们完全把它的转角处去过之后呢，现在会形成一个前短后长，那后部呢就会保留很多重量，这时候我们开始去它后部的层次。好，后部层次呢我们分水平线，第一个发片呢适当的分厚一些，然后45度提升，横向修剪，这是水平啊90度，然后45度提升，以它两侧转角处的头发为引导，保留底线头发不要动到，方形修剪啊，方形修剪。
那方形修剪我们呢就能够保留两个转角的重量，那可以根据我们不同的头型呢去发生变化。当我们呢头型比较窄呢，我们用这种方法去修剪完以后，它的后部得到弥补就会很自然。那如果说是它的头型比较宽呢，我们再进行它转角处磨角的动作，就可以解决它的问题。好，我们从第2个发片开始，再进行选择是磨角还是不磨角。好，第2层发片依然45度提升，然后去拉到正后方切方。好，先切方，我们去看一下效果。好，当我们切完方之后放到下边，我们会发现两边就会很宽，因为这公仔头它脖颈是比较小的比较标准的，所以这个的时候我们要把它两侧转角处的角给它去掉同样的拉45度，带到转角的方向，把这个角直接磨圆直接磨圆。好，那这个时候这个位置就会更自然一些。另外一侧相同的方法，那我们是切完方直接把这个角磨圆了，那我们也可以选择整个后区全部切方，切完之后你再看效果。如果说不喜欢再去切圆都可以不同的方式去选择好，把后部的头发梳至45度的位置，然后转角处直接磨圆。好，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把头抬正。窄阴骨以上把头抬正的好处是更好找我们的角度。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它的头发呢分干净，给它夹起来。好，下面呢，我们后部延伸下去头发45度，这个时候我们找45度呢就方便很多了。好，中间位置切完，两侧直接磨圆。新手练习的话，比如说剪头发结构控制不好了，可以全头切方，切完之后再去切这个转角的圆。控制力比较好的就直接中间切方，两边切圆，一步带过，这样会更省一些时间，更快速。好。继续最后一片，直接磨圆，始终看到的角度呢就不高于45度，形成一个非常饱满的一个效果。形成这种感觉。也是很自然的。好，我们大致的结构呢就已经 OK 了。前面呢就是拉到侧面，后边呢我们固定到一个位置再进行磨角。那下面呢整个头发呢剪完之后呢会呈现一个非常重的一个效果，就是它的整个表层头发呢会有一定的重量线。下面我们开始去角。那去角呢，我们先选择去它的前后连接的角，也就是它的一个黄金点这个位置，把头发向上提，找到黄金点的头发。好，然后以黄金点头发呢去进行一个磨圆。这个头发呢，整体呈现的状态呢还是比较自然的，所以说我们去角的时候呢，可以少去一点。好，后部去完角，前区整体前后圆、左右圆，圆形去角就可以了，水头形全圆去角，垂直的向上，直接头皮向上，直接左右磨圆。现在我们磨圆的这个技术呢，就是 RL 技术，这是圆形去除的技术。所以
我们每一款发型呢，想让它呈现一些生活的、商业的、实用的效果，基本上都是需要有一些组合技术。比如说像有的时候是线条加上我们的一些堆积技术，或者线条加上去除技术。像这一款呢，就是一个堆积的技术，然后最终顶部呢用了一个去除的技术，堆积加去除的技术，大致呢就是这些组合而成。好了，那么全部结构剪完以后，如果说在生活当中我们喜欢这种硬朗的感觉呢，那就直接去分出来它的一个侧分。当我们全部就这样分出来它的侧分效果的时候呢，整体呈现的一种美感呢就是比较硬朗的。那如果说我们想让它呈现一种生活化、更自然柔和的效果呢，那我们可以选择什么？我们可以选择把这个前区刘海区域的这个角，齐拉水平的位置，给它微微的去掉一些。好，这是给到大家多种选择。喜欢硬朗的呢，我们就去剪完以后直接吹风精修就可以了。喜欢生活一点、柔和一点的，我们可以把刘海的角磨掉一点点，形成实用性就会更强一些。下面我把这个头发呢给它梳好，我们大家看一下湿发的效果。好，当我去完刘海这个地方的角之后呢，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个地方变自然了。那我们封面的图片上面呢是没有去刘海角的效果，那这个呢是我们去刘海角的效果。我们呢可以感受到不同的一种发型处理的一种印象，你可以有多种选择。好，下面我们看一下，这是我们湿发修剪完之后，多的这一侧和小偏这一侧不同的一个效果。好，下面的话呢，我进行吹风，然后待会儿我们进行结构精修。好了，我们头发呢已经吹好了，下边的话呢，我们开始它的结构精修，这是我们吹干之后的效果。那么结构精修呢，首先我们要还原切口，看一下它内部结构有哪里有问题。那么整体的话呢，上区的都没有什么问题。我们看一下后部，后部的话呢，由于我们去角的时候呢，没有办法确保把它外部轮廓这个地方呢，角去干净，所以说我们可以用放射分线的方法看一看有没有多余的角可以去一下。好，没有呢我们就过，有的话呢可以稍微去点角。好，这边呢有一点点，我们去磨一下。就是当时我们45度提升，然后去了后部的中间的角，但是呢，我们外线呢有可能会被保留很多。当我们外线被保留很多的时候呢，就会形成一个硬线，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操作这一步，进行一个磨角的动作，让它的外线呢通过结构去达到一个很轻盈、很自然的效果。好，当我们这里去过之后呢，我们再次的去检查一下它的上下的这个结构层次，去给它精修一下。当时我们是横向修剪的，现在我们竖向进行打磨。这样呢，它不管是上下还是它的左右，都可以连接的很好。好，当我们这样进行打磨以后呢，它的上下的结构连接性呢就会更加紧密一些。然后我们再次的横向的交错检查一下它两侧的对称度。好，这边呢多一点点角磨一下。好，后部 OK 了以后呢，我们侧部呢也去大致提拉起来看一下。好，没问题了以后，我们开始进行它的量感处理。那后部的下区呢，由于我们当时已经去过角了，所以它是比较自然的。那么后部的上区呢，我们进行发尾的柔和。中间区域的头发少去一点，点剪的时候呢浅一点点，转角处呢可以深一些。好，以及侧部头发可以适当的多去一些。到达鬓角的头发呢，这里是比较厚的，所以说我们呢进行一个点剪，拿走一些量啊。让它的鬓角头发呢变得更加轻盈自然。包括刘海区的头发，柔和发尾，让它更轻盈一些。这一侧的转角处，后部呢去的少一点，转角去的多一些。
好，让它有重量，但是没有痕迹，达到这种效果就 OK 了。就到了这一侧转角的位置了。转角的头发呢，我们单独分出来进行一个点剪。注意点剪的时候呢，一定要顺着头发，不然的话呢，就会有很明显的痕迹。一边去点剪，一边去亮，完了之后呢，要及时的去观察，一边去检查效果。所以说这个点剪呢，不是机械化的走一圈，不是全部均匀的打一遍，我们是要看效果，因效果呢去定位我们去了多少。有些头发是需要去的多的，有些是不需要去的。所以这个时候呢，跟你的美感就有关系的。那么想要去的好呢，类似于这些发型呢，那你就要多看这样的发型的一个效果是怎样的。时间久了之后呢，你脑袋里边就会有一种印象，是自己想要的某一种效果的印象。好，目前呢我们的量呢已经基本上 OK， 处理差不多了。那么像这个发型的外部轮廓呢，基本上也不用怎么动啊。你要是喜欢硬朗的呢，你可以多去一些，把这些鬓角这里会长出来一点点，你可以把它去掉啊。如果说就喜欢这种自然一点的，你点剪一下啊，不干净的、长的多的去一下就可以了。鬓角呢，我这里就不动它了。好，我们去的话就一刀切平就行了。那样出现的效果呢，会稍微的硬朗一些。那还有呢，就是我们在生活当中呢，可能会遇到的客人呢，有的头发可能是比较收的、比较听话的，会往前有一个自然的流向。那有些头发呢，可能会往后走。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学会用一种就是吹风的技巧，就是你希望它往前走呢，你必须要去用吹风的造型的技巧去处理它啊。那么在下一款 FG 技术当中呢，就会给大家去分享到这个吹风的一些技巧，像后部的这些头发呢，怎么让它能够向前收啊，形成一个往前收的一个效果，我们呢会有给大家去详细的讲解。包括呢，有的说我不喜欢这种硬朗的角，如何把这些角磨圆，那么在下一款 FG 当中呢，都会给大家去分享到。这一款我们要主要学习它的一个结构的操作，在下一款当中呢，我们会有一些就是这个更细致的吹风的讲解。那到我们组合的一些技术当中呢，会给大家去分享一些打薄的手法，牙剪、胖胖剪、平剪，会给大家去讲的更详细一些。好了，那么我们的结构呢就已经精修完了，下面的话呢，大家看一下效果。